来一点点。谢谢昌楚老师，谢谢你。就是我认真的，就是唱这首歌，我特别荣幸跟您合作，特别荣幸，真的发自内心的。对，特别巧，好像是我们上次那个几个月以前吗？拍那个杂志，然后选的是我们两人，结果他们这首音乐也是彭浩。对。就是快速的把人转。在哪个地方？第一遍就要吗？第二遍。但其实这个版本，其实我们跟原本还是有挺多调整的。以前那个版本是会，就是比较讲究创新一点，然后到了这个版本呢，因为是在给电影做这个配乐，所以它的那种色彩的宽度就做宽了。首先我是先看了这个电影啊，然后我也跟那个编剧聊了，他好像也是在反映他自己的生活的一个面，也希望用这个歌来去再放在一个这个电影这个综合的艺术里头，也请您来为这个电影去注入一些音乐艺术上的一个诠释。我那个时代写的那个姐姐也是从生活的原点向这个世界去走，然后她会碰到这个原点上，比如说就像家人的不理解，或者现实的一些所作所为的无法去那么快的去实现。我要准备研究生考试。你都好大岁数了还考试？我要去北京脱产学习。那你提出两个字呢？就我想知道说您当时在20多年前为什么要写一首这样的歌。对，就是这个姐姐她是明确指了一个人吗，还是一个意象？我自己的生活是我有姐姐，我有两个姐姐，然后我是我们家唯一男孩，所以会觉得就是小伙伴就是姐姐，是这样来的。也有很多的那种有一些挫折成长的这么一个故事。但当时我们不是先看了电影嘛，然后我就觉得去试着理解那里面的感情。姐姐她其实有很多面，她很真实，很独立，甚至有时候看起来有点凶，但她也很细腻柔软，有动情的一面。就是当外界给她不一样的东西的时候，就能够激发出不同的她。所以其实我在想，如果我有一个姐姐应该也挺好的。你不就是要钱吗？我要的不是钱，我爸爸死了，所有人都觉得他是我的责任。明明做错事情的不是我，凭啥子你们全都冲我来？这个事情到底要咋个算？我的人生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啊，我只有你了。每一句的第二句那个地方，你把他的那个空间感再想象的再大一点。好，别的没什么太大问题。就是听说您人生中的第一把吉他是姐姐送的，是吗？对，是的。其实我对音乐也不是很敏感，但是后来我开始自己试着去写作，了解一些音乐啊，了解一些哦，原来是作曲是这样子的。那天我听了一句话，我觉得特别厉害，就是说音乐是可以穿越时间、穿越空间、跨越阶级来交流的一个东西。我觉得这个太厉害了，而且好多人说做音乐的可以永久的活下来，就像贝多芬、肖邦，他们现在还是活着。对，好的音乐不管哪个时代，就是保持最真实的情感抒发出去就好了。所以我也想问问您，唱这个歌会是一个怎么新的体验呢？这首歌的情感，因为我没有办法穿越到那个时候，可能没有办法理解昌楚老师写的那个姐姐，但是我可以试着去代入一下看了电影之后的感受，包括说我身边看到的很多事情，包括说我想象我有一个姐姐，这样来试着代入一下。一个妈妈一个味道，说谎是会长象鼻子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她代表着她要自己去做自己生命的主人，所以我就特别期待她成为她自己所向往的自己。随着这个世界变得越来越大，他能够更清晰的，就是不会被一个原始的东西所束缚。因为我没有姐姐，没有弟弟，我有一个表弟，所以说我看这个电影还是比较客观的。我觉得电影非常非常好，我觉得就他的那个
矛盾点啊制造得很好，就是我是姐姐，是我确实跟我有血缘关系的弟弟，然后我还有自己的梦想要追寻，我不能掉一个弟弟在这儿。我就是关注整个电影本身，我觉得特别揪心，我觉得特别好。我特别喜欢这个故事，除了写了姐姐，也写了父母，那个也写了自己的家庭的其他的成员，就是被击中了一样，非常走心的故事，希望大家能够进电影院看一看。我的衣服有些大了，你说我看起了